她能操控风雪，手中的玩偶还会说话。她就是被人们称为雪女的冷雨，更是吸血姬美希的劲敌。这天，美希追踪神魔来到山里，夜里在山脚下的一处农户家里借宿。在这里，他遇见了一对父女，男人因为工作繁忙而疏忽了对妻子的关心，寂寞的妻子最终选择了上吊自尽。从那以后，男人心怀愧疚，带着女儿四处流浪，试图赎罪。夜深人静时，屋外突然响起了敲门声，房屋主人将一位旅客引进了屋内。美希惊讶地发现，来者竟是他的死对头冷雨。冷雨是日本神魔界第3层的监视者，同时也是雪女的继承者，自称与手中的玩偶松风为一体。他对美希一直持有怀疑态度，认为美希的身边跟着西洋神魔拉瓦，并且还拥有人类的血统，他一定会对人类心慈手软，从而不够尽职。第二天清晨，美希从房屋主人口中得知，那对父女早已离开，他们不听劝告，执意要上山。而那座山有着诡异的传闻，据说许多人进山后就再也没能回来。美希心中突然有一股不祥的预感，她出于对那对父女的担忧，决定立刻前去寻找。冷雨跟在美希身后，他挑衅地问道：“那对父女可是自愿走进山里的，你难道就那么想帮人类吗？”美希回答道：“那个小孩是无辜的，你如果看不惯，那就别跟来了。”宋风回怼道：“那可不行，山里有神魔，可不能让你一个人抢走了功劳。”原来冷雨不愿意被误认为是神魔的同类，因此他一直努力像美希那样斩妖除魔，而美希自出生起就被认定为监视者。他驱除神魔并不是为了人类，而是他没得选择。半路上，美希遭遇了一群水蛭的袭击，他们从树上悄无声息地掉落，紧紧吸附在美希身上，贪婪地吸食着她的血液。冷雨不禁感叹，真是讽刺，身为吸血鬼的你竟然也会被吸血，还真是可怜。他迅速施展法力，召唤出冰雪，冰冷的雪花迅速将那些水蛭连同树木一起解冻成冰，两人这才得以继续前行。在深山中，他们偶然发现了一个小木屋，木屋的主人是个温柔美丽的女人，她微笑着表示并没有见到美希要找到那对父女。她看到天色已晚，便热情地邀请美希和冷雨留下住宿。晚饭过后，冷雨神秘地对美希说道：“接下来的就拜托你了。”说完便转身进屋睡觉了。女人发现了美希手上的伤痕后，贴心地取来了山泉水，温柔地帮美希擦拭身上的伤痕。美希问道：“你为什么会对我这么好？”女人说：“你是不是想问，为什么我身为神魔还对你好是吗？”原来她已经认出了美希监管者的身份，但她的眼中却毫无畏惧。她称自己很满足现在的安逸生活，已经懒得再去伤害人类了。她的语气中透露着平静和满足。为了证明自己没有说假话，女人提出要带美希去看证据。他们一同来到树林里，随着女人的一声呼喊，无数只动物从树林深处现身。它们看起来都是女人的朋友，显得十分通人性。女人说：“有这些动物陪着我就已经很幸福了，所以我已经没必要再对人类下手了。”面对这些可爱的小动物，美希心中的防备逐渐消失，于是暂时没有对女人动手。美希回到房间后，冷雨递给她一样东西，那正是小女孩的随身物品。美希的心瞬间沉到了谷底。冷雨嘲讽道：“这是我在牲畜房里找到的，而你竟然会对神魔心软，这下你该知道自己的弱点了吧？”美希这才知道那个女人一直在骗她。下半夜，女人开始了她的诡异行动。她将水喷洒在种子上，那些种子转眼间就发芽长大，直至成熟。女人熟练地割下小麦，碾成面粉，然后做成了年糕。当美希和冷雨品尝这些年糕时，女人显得十分期待，但美希却冷静地告诉她：“你再怎么等也是没有用的，人类的食物对我们是没有影响的，所以我们根本不会变成动物。”女人的阴谋被美希一语道破。女人很快便开始坦白，说那对父女其实来过这里，她和那个男人一见钟情，两人互生好感。你长得好像我的妻子，你好像我的妈妈。那对父女就是这样对她说的。她认为都是人类主动来亲近她的，因此把他们变成动物留在身边也并没有什么不对。美希愤怒地反驳道：“牲畜房里有蹄铁，却不见有马，究竟是你把他们卖了，还是将他们活活累死了？即使人类主动亲近你，也不能成为你伤害他们的理由。”原来根本就不存在什么两情相悦，是女人故意使用妖术，让男人将她认成了妻子的样子，从而蛊惑了她的内心。见美希知道了真相，神魔干脆不装了，直接现出了原形。他正是来自中国的神魔燕如。很快他便和美希展开了决斗。因为先前被水蛭吸食了大量血液，美希体内的血液不足，导致她的法力无法完全发挥，结果被燕如打倒在地。紧接着燕如又向冷雨发起了攻击，最终美希和冷雨联手应对，他们一起将神魔送回了黑暗世界。
神魔虽然消失了，可那些被变成动物的人类却无法恢复，他们失去了人类的理智，开始朝着美希和冷雨发起了攻击。美希心中充满了不忍，想要就此罢手，冷雨却看不惯美希对人类心软的样子，他召唤出风雪，将那些失去理智的动物们全部冰封。这时一头小牛朝着美希跑来，美希一眼认出那正是被神魔变成动物的小女孩。虽然冷雨在小牛伤到美希之前将其冰封，可美希却对他的无情做法并不领情。他看着眼前小牛的尸体，心中感到无比的难过。或许正如冷雨所说的那样，有悲天悯人的慈悲是身为吸血鬼的美希最大的弱点。